嗨，各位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耶律律。前段时间制作《漫长的季节》系列影片，故事以东北下岗潮为背景，讲述一起跨世纪碎尸悬案，这让我想起2019年的电影《地久天长》，同样以下岗潮为背景，在时间维度上探讨时代变迁。前者架空地域，弱化变革，将核心放在人物与命运的对抗上；后者则更为冷峻客观，用场景还原和演员状态，展现人物与时代的微妙关系。电影《地久天长》由导演王小帅执导，于2019年2月在柏林电影节上映，并提名主竞赛单元金熊奖。很多人不喜欢王小帅，我也不喜欢。我们先讨论作品，最后再说为啥不喜欢。该片在柏林最终斩获最佳男主、最佳女主2项银熊奖。某种程度上说，正因为王景春和咏梅的精湛表演，才成就了王小帅的《地久天长》和柏林之旅。遗憾的是，当年国内上映的版本比国际版少了10分钟。就算这样，近3小时的片长依旧太长了。不知道小帅导演是不是学习了大象席地而坐，所以整这么老长。本期影片我将用4个章节深度解读这部《地久天长》，还有他所提及的下岗和寄生。如果第一次找到这个频道，请先点击订阅，码住备用。电影开篇，王源饰演的少年刘星正处在人人都经历过的叛逆期，而且他清楚地知晓自己并不是父母的亲生孩子。如果说青春期反抗曾让每个家庭都地动山摇，那么血缘上的疏离则让反抗更加真实和彻底。夫妇2人生活工作的地方和他们经受的语言隔离一样，被遗忘在这个城市的边缘，这或许也是刘星更加反叛的原因。不料一次成长误会为家庭带来冲击，少年刘星首次离家出走，夫妇2人冒着倾盆大雨穿街走巷，依然寻找无果。回家后，他们发现房子注满了雨水，锅碗瓢盆四处漂浮。就在这时，一张照片游荡而出，将观众带回往昔回忆。刘耀军与王丽云、沈银明和李海燕2对夫妇同在包浆制造厂工作，分别育有一子刘星和沈浩。2个孩子同年同月同日生，正是对父辈友谊的见证。某天，2位小朋友相约来到水库边玩耍，刘星胆怯不敢下水，沈浩怕人笑话，再三催促。终于悲剧发生，刘星不慎落水溺亡。刘耀军闻讯赶来，抱着儿子拼命奔跑，可就算穿过荒野和隧道，等待他的终点仍然是绝望。同样被这次意外击倒的是李海燕，她狠狠教训儿子沈浩，却不能得到丝毫解脱。原来他是工厂计生办的副主任，曾在王丽云怀2胎时以强硬姿态逼迫她去堕胎，也正是这次手术导致王丽云彻底丧失生育能力。可惜命运没能放过这个失独家庭，他们很快便经受了下岗潮，铁饭碗端不踏实，自谋出路又举步维艰。沈一鸣早早下海做起了房地产，而刘耀军则带着妻子南下谋生。他们来到一个语境陌生的城市，领养了一个孤儿，继续叫做刘星。以上简述的情节是影片大致脉络，看起来毫无亮点，甚至有灾难堆砌的嫌疑。可圈可点的是，王小帅采用非线性叙事，情感宣泄并不那么苦大仇深。地久天长中的苦难互为因果，但核心驱动力其实是时代背景。常说旁观者清，当局者迷，对记忆仍然清晰的年代，人们总是没兴趣探讨，或许自身参与其中，根本不知道如何下手。小学课堂里，班主任经常教训我们，这么懒这么差，你们就等着将来下岗吧。那时我对顾此言彼的谩骂还不理解，但隐约觉得他在暗笑，因为老师并不会被买断。我没有讽刺教师这个职业的意思，完全没有这个意思，只是恰好经历过就提一嘴。国企改制也就是下岗潮，近年来有很多讨论。开头提到漫长的季节，还有2017年的影片暴雪将至，都是将个人命运包裹在一个悬疑故事之中，可最终出彩的并不是人物，而是那个灰暗的时代。有意思的是，这些影片不约而同地出现了工会大礼堂，也就是宣布下岗的场所，本片也不例外。片中领导用手指轻触话筒，便凭空生出几分威严，两旁安保叉着双腿，和台下芸芸众生形成鲜明对比。点名就像审判，未来如同牢笼。就在他们遍体鳞伤的时候，还得跟着刘欢高歌一曲撒盐巨作，从头再来，狠狠给伤口消个毒。生活可以重来，生命只有一次。王丽云、刘耀军怀了2胎，号称友谊地久天长的李海燕却十分看重工作责任，不仅强行拉去堕胎，还给2人戴上大红花，在舞台上公开表彰。《
地球上没有任何一个正常人会相信生孩子是一种罪过，而堕胎是一种荣耀。但是只要说一声为国堕胎，这一切都合理了。当我看到计划生育这一段的时候，忽然想到我也是独生子女。再一想，小时候父母从不让我学游泳，反而送我去学武术，内在逻辑倒也十分合理。可我并没有因为独生而感到优越，甚至觉得独生会带来情感缺陷。举个例子，2010年唐山大地震上映时，跟发小一同走进影院，他哭得稀里哗啦，而我始终无动于衷。还有2个姐姐，事后说被片中的姐弟情所感动。在那一刻，我因为无法共情而感到震撼，从而开始怀疑自己的情感构成。直到很久以后，才渐渐学会理解，情感缺陷可以后天养成，但诸多其他缺陷似乎只能暗自承受。如今政策摇身一变，就像烈火燎原之后，紧接着迎来大雪封山，白茫茫一片真干净。而我们的生育观就此成为地球独一份，真就变成了生娃是罪过，不生是荣耀。国家有难大家帮，我不下岗谁下岗？该留不留，八屋牵牛。我们有太多国情，需要用兄弟情、姐妹情、母女情、父子情和各种情去填补。可是人民的人命就一条。同时期的故事还有重罚重判完成指标、下海经商和超生罚款等等。影片里的张建新和高美玉也是夫妇4人的挚友。张建新痴迷于港台流行文化以及黑灯舞会，终于以聚众淫乱获罪服刑。后来很长时间才知道，超生罚款是很多乡镇一级的唯一财政来源，而市县一级的财政收入则来自供应土地发展房地产。此间震撼和发现情感缺陷的震撼，不能说好有一比，简直是一模一样。刘耀军3度丧子，沈墨里送来唯一一丝春意，算是一场怜悯。可中年得子，却让他陷入两难境地。沈一鸣的妹妹沈墨里是刘耀军在工厂的女徒弟，她曾倾心于为人本分的师傅，也为他的丧子之痛感到不公。她的出现与选择，犹如惊鸿一瞥，让影片抛开时代，转而对普世价值也讨论一番。的确，就算人们身处苦难之中，也还有爱情、中年危机和婚姻危机。关于沈墨里的动机，一方面是哥嫂因为寄生没能帮扶刘耀军，她觉得亏欠；另一方面则是茫茫人海中的爱慕之情。当沈墨里说她已经怀孕，并让刘耀军选择生与不生时，刘最终选择保护家庭，因为他深知妻子王丽云再也经不起任何折腾，而他也不能因为丧子站上什么无后为大的制高点。这个中年出轨的段落，女人的第六感让人颇为敬仰。王丽云坦然面对，沈墨里选择退出，刘耀军再次抱着亲人奔跑，终于成功挽救妻子，为生活争取到最后一丝希望。3度丧子，2次奔跑，似乎稍微挽回了什么，只是他挽回的本就是他该得的。两夫妇在晚年重回家乡，厂区宿舍纷纷拆旧盖新，唯独当年居住的老宿舍楼还在原地。楼道里有间屋子，门口竖着霓虹招牌，赫然写道按摩。想想过去显怀都怕邻居发现的宿舍楼，如今却焕发出风月气息，不免让人唏嘘。屋子里的陈设家具一如既往，就像他们的人生境遇一般，都在某一时刻戛然而止了。片尾，杜江饰演的成年沈浩在妻儿双全的时候对干爹干妈进行忏悔，原来流星溺水是因为沈浩推了一把。几处插叙剪辑又对事发后的人物选择进行补充。沈一鸣得知儿子失手害死刘星，举着菜刀来找刘耀军，说让他去砍了沈浩那个臭小子。刘耀军夺过菜刀，攥紧眉头批评沈一鸣，说人死不能复生，不能对孩子造成第2次伤害。这第2场怜悯以及片尾的和解，我以为有些刻意为之，看似心头隐患被治愈，但我觉得无声的化解才是人世间长存的现象，更是普遍存在于这片土地的命运特征。只有享不了的福，没有受不了的罪。王景春和咏梅饰演的夫妇身上有太多父辈们的影子，做饭、工作和出门，几乎所有场景都形影不离。还有刘耀军腰带上的手机包和钥匙串，前些年都不甚流行。王丽云更是见惯风浪而波澜不惊，比男人还懂得隐忍。由此可见，地久天长观察一整代人的生活，这代人正是我的父母亲。我妈总说，我和你爸的人生经历足够你写一部长篇巨著。我自篇读过一些故事，总认为他过分夸大了某种传奇性，但通过对本片的解读，似乎要纠正这个想法，因为见证时代变迁这件事儿，
父母的发言权远远超过我。影片有这么2个场景，让我在瞬间鼻子发酸。一是夫妻2人在儿子坟前烧纸，刘耀军一如既往举起酒瓶，王丽云则平静如水地剥着橘子。他们没有言语，胜似千言万语，又好像只有沉默才能表达久远的悲伤。2是末了，成年养子打来电话，二老就像一个人一般与儿子对话，你一言我一语，发自内心的默契，或许就是我们日常通话另一端的场景。小时候我总有许多困惑，会发出一些描述不清的问题。为什么别人父母在工厂工作，而你们在做生意？为什么咱们家没有同学家富裕？为什么大人有兄弟姐妹，而我没有？当我第一次问这些问题的时候，父亲给我买了本红皮的新华字典。后来懂事了再问，他十分确定地说，这是历史遗留问题。在我眼里，地久天长是父辈们的活着，他们用热情和年华响应号召，用委屈和疲惫应付生活，用真诚和善良教育子女。他们苦苦等待幸福，却不曾逃过任何苦难。就算一切可以重来，也没有能力可以承受。时间和时代仅1字之差，但他们经纬纵横，为人生织起一张大网。父辈希望子女们跨凤成龙，是对苦难最有力的反抗。不久之前，人们采用刻薄态度讨论原生家庭带来的后遗症，但没人回观近在眼前的历史，去分析他们所经历的苦难。记得我有一对双胞胎同学，名字里分别带有奔和康，寓意早日奔向小康。就像许多离退休干部出生时被唤作建国和建华一样，他们的名字也深深烙着时代之印，用个人的波澜不惊成就时代的波澜壮阔。这种司空见惯的做法，让浪潮中的人们看上去异常无能和软弱。与其说是原生家庭的失败，不如说是原生时代的罪恶。对于苦难的印象来自张艺谋的《活着》。对于时代的变迁，贾樟柯一直走在边缘。前者以富贵为观察对象，诠释49年前后的国人缩影；后者用汾阳小城的人和事儿，记录大船怎么拐大弯。说来奇怪，一个被苦难折磨一生的人物，名字居然唤作富贵。一些被全世界认可的片子，反而更容易毒害观众。碍于表达空间有限，王小帅在《地久天长》里也将客观羁绊付诸于情感，似乎只有通过情感才能看清那些苦难。只是他的方式并不高级，甚至有种水平一般又精明过头的感觉。刘耀军、王丽云伉俪之情固然让人动容，尤其失独后演员木讷的演绎方式更是增加了许多临场感。但他们从东北跑到东南，始终在找一个替代品，当替代品叛逆出逃后，又开始为对方而活。这种处理方式让人物毫无自主意识可言，只是在遭受精神和环境的打击罢了。说实在的，如果我是杨子流星，我知道自己是个替代品，我也不听他们话，我也会离家出走。我叫夏雪，我叫夏雨，我叫夏冰雹，他叫流星。导演都知道讨论普世价值了，为什么还放不下前现代的生育观念，非得用这种2层皮的方式折磨观众？一时间搞不清王小帅到底想要柏林得分，还是想要国内票房。提到自主意识，不是说两夫妇只知道承受，不懂得反抗。毕竟面对一个庞然大物，如果回到历史原点，你我也未必有他们勇敢。可是影片后半段的和解未免太过一厢情愿了，比如前面提到的成年沈浩忏悔的不真实感。此外，还有他妈在病床上再次上演友谊地久天长的魔幻场景。李海燕命不久矣，夫妇2人远道而来，李张口就说：“咱们有钱了，你们可以生了。”好嘛，把几十年的寄生惨剧归咎于举国贫穷，也亏王小帅想得出来。慢说地久天长没一句出彩台词儿，但是这反向操作确实玩得让人心肌梗塞。还有插叙回顾里，李海燕抱着墙角痛哭流涕，后面的演员顺毛安慰说：“好了，别难过了，你也是为了工作。”好嘛，死在李海燕手上的婴儿没有100也有80了吧？就只为朋友家的孩子感到愧疚吗？还有那句为了工作，当年屠杀犹太人的基层纳粹也说自己为了工作，当年拦住临产孕妇导致胎死腹中的保安也说自己为了工作，但王小帅就是没有提及平庸的恶。后来看到一篇导演的推广文章，我算是想明白了。王导在《地久天长》关于电影关于我们一文中多次提到创作者老百姓，仿佛在说他不是老百姓，而是高于老百姓的创作者。我擦了擦眼，以为看错署名了，结果又发现一句说好的创作要有人文关怀。一个做电影的说咱得有人文关怀，就好像一个大厨说好厨子一把盐。乍听说的挺对，但这种亲自拍片亲自点评的说法实在经不起推敲啊，实在经不起推敲啊。
实在经不起推敲啊。怎能忘记旧日朋友，心中能不怀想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别忘了点赞订阅，一起成为看片艺术家。我是耶律吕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地久天长。